你便是萧炎吧？小子萧炎，见过云山宗主。气度倒是不错，不过实力便是弱了一些。没想到这云岚宗也出了一个斗宗强者。莫要以为成为斗宗强者便能为所欲为，这个小家伙，奉劝你最好不要妄动。你们一起吧，若是你们能从我手中离开，今日之事也就一笔勾销了。别问关于我的事，日后时机到了就会知道。带着那个大蛇快走！大佬，海波东和灵影联手，能否打得过云山？很难。好强！下去。你们输了。别反抗了。你需要为自己的莽撞付出一点代价。老家伙，刚才打得爽了吧？既然你出来了，有何打算？带他走。老宗主，让萧炎就这么走了，必定有损云岚宗的声誉啊！我操！住手！带他走吧。老宗主，闭嘴！